欢迎来到连州小事，为您讲述民间故事，希望您能订阅支持。李宝成家是居关外，其祖上引车贩浆，却极会打算，所赚之资精打细算，日积月累，几代经营，买房置地，竟是积攒下巨额财富，成为了富甲一方的大户。家里世代都做生意，而且是从极为寒处起家。家里小辈幼年时便耳濡目染，所学尽是做生意和精打细算。如此下去，家业是不大可能败掉的。然而天有不测风云，事实上，到了李宝成父亲那一代，李家已经没落。倒不是李宝成父亲不务正业，而是遭遇了人祸。那年冬天，临近过年，李家大多数伙计都不在，家里热热闹闹挂了一片灯笼，欢天喜地准备过年，却不料他们家已经被一帮匪徒给盯上了。这帮匪徒也不知道盯了他们家多久，做了非常充足的准备，摸清了李家过年时伙计少，就在年关时动了手。这些人以一个魁梧大汉为首，属下都喊他周爷。他带着人4更天时进入李家，有一个算一个，全都绑了，搜出的东西全部带走，拉了整整10车，临走时还放了一把火。火借风势，迅速蔓延，李家几代经营在一夜之间化成灰烬，就此没落。那时候李宝成刚刚3岁，被父母带着去游玩，因此一家3口躲过一劫。可家中遭遇了如此打击，李宝成父亲怒火攻心，一病不起，只靠着母亲苦苦支撑。几年以后，父亲撒手而去，母亲伤心欲绝，整日以泪洗面，久而久之，竟至目盲，身体也渐渐垮了下去。从此，李宝成成为了家里的顶梁柱，不仅要养活自己，还要养活母亲。他虽然生在富裕之家，却并没有养成少爷习性。再说了，家里富裕时他还小，根本不记事儿。而从记事儿起，他经受了无尽的苦难，这养成了他坚韧的性格。小伙子明白这些年母亲有多么不容易。父亲当年多病，自己还小，是母亲咬牙拉扯着他们爷俩。如今父亲去了，母亲2眼俱盲，他要一直陪在母亲身边。俗话说得好，人挪活，树挪死。他们家有过辉煌，可已经是过眼云烟，守着废墟一样的家也没有意义。他便带母亲入了关，一路流落到了山东。而此时的他已经是20岁的大小伙子，这一路过来有多不容易。母亲虚弱，李宝成都是背着她，丝毫没有半点埋怨。母亲受了半辈子苦，这时候又多病，不仅帮不上儿子，还成为了儿子的累赘。急火攻心下，脾气变得古怪，时不时骂李宝成几句，甚至还动手打他，想让他放弃自己，独自一个人去逃条活命。李宝成骂不还口，打不还手，处处哄着母亲，怎么样都行，但要是让他放弃母亲，那不可能。母亲一个弱女子，之前过的是2手不沾阳春水的富妇人生活，家里突然遭难，他受了什么苦才把自己拉扯大？现在他身体虚弱了，自己这个当儿子的却要放弃母亲，那自己成什么了？还配站在天地间当个人吗？母亲见他倔强，也知道孩子心里所想，自己养大的儿子岂能不了解？自己再怎么刁难他，他也不会留下自己不管。与其让孩子难受，不如消停点。娘俩到了山东，李宝成不准备乞讨。事实上，他的路上也并没有乞讨。小伙子有把力气，长得魁梧，剑眉星目，堂堂7尺哪儿，怎么好意思伸手跟别人乞讨？所以他一路上都是帮人干活，赚点钱后便背着母亲出发。之所以是山东，是因为母亲的娘家就是山东的，只是娘家已经没人。按照李宝成所想，母亲上了岁数，想念家乡，自己便带她在这里定居，等以后母亲去世，
自己再另做打算。既然如此，就得有个落脚的地方和吃饭的营生。他把母亲安置在一处别人废弃的旧屋子里，自己则外出寻找营生。他坚信，只要有自己，就饿不着母亲。当年母亲一个女人能养活他和父亲，自己一个棒小伙，难不成还养不了母亲？大不了给人干苦力。别看李宝成一无所有，但他从不气馁。正大步流星走着，突听后面传来叫喊，四周的人也纷纷避让。转头一看，原来是一匹失控的骡车。骡子也不知道受了什么惊吓，此时已经惊了，撒开四蹄在路上狂奔，带得后面的车吱嘎乱响。后面带跑着几个丫鬟，对着骡车又哭又喊，想让人帮忙拦下骡车。可路人哪里敢拦？一头受到惊吓的骡子破坏力惊人，被闯上轻者受伤，重者可能会要命。所以这些人赶紧躲到路边，只盼着骡车赶紧过去。李宝成却并没有让开，而是两腿微分在路边站定，眼睛直勾勾盯着受惊的骡子。骡子鼻孔里窜着粗气，很快到了他的身边。他大喝一声，伸手抓住了骡子嘴边的龙套，用力就向怀里拉。骡子此时已经进入癫狂状态，岂能就此屈服？脑袋用力向上扬着，欲要挣脱，同时四体发力，想要甩开李宝成。李宝成两眼圆睁，双手紧拉着龙套不松开，两脚在地上硬磨着，跟骡子较上了劲。骡子已经奔跑了一段距离，本身也陷入了乏累状态，几次没有挣脱后，渐渐慢了下来，将李宝成拖行了近1里路时，终于停了下来。不远处就有一条大河，如果不是李宝成出手，万一骡子带车闯入河中，车上人只能一死，别无他途。李宝成脚上的鞋原本就破，此时已经被拖得稀烂，脚上到处都是血。不过他毫不在意，仍然死死拉着龙套，防备骡子二次发惊。一炷香的功夫过后，骡子彻底安静下来，后面的丫鬟们也追了上来，一个个瘫软在车边，拍着车直喊小姐。车上帘子掀开，一个脸色煞白的姑娘探出身来，她全身仍然在颤抖，显然是受到了极大的惊吓。见小姐没事，丫鬟们全都失声痛哭，对李宝成千恩万谢。姑娘的情绪渐渐平复下来，对着李宝成轻施一礼，谢过公子救命之恩。李宝成随意摆了下手，举手之劳的是，担不起人家这么大礼。另外，他也撑起公子。见他要走，小姐又轻声说道：“公子且慢，小姐还有事。”姑娘指了指他的脚，说道：“公子的鞋破了，且随我回家去吧，赔公子一双鞋。”李宝成咧嘴一笑，这双旧鞋有什么打紧？姑娘见状，又赶紧说道：“再说了，那车夫见骡子受到惊吓，自己先跳车跑了。我此时双腿发软，这车也需要有人赶回家。”李宝成恍然大悟，原来如此，也的确，这里包括小姐和丫鬟都是姑娘家，如何能把骡车赶回家里？既然如此，自己就帮他们把骡子赶回家。想到此处，他点头答应，让姑娘上车，自己牵着骡子和丫鬟们一路步行向前而去。到了姑娘家门前，李宝成倒吸一口凉气，这门楼也太气派了，不折不扣的富家小姐啊！听到外面的动静，从门房里出来个老汉，一看这情景，不由得有些不解。丫鬟们七嘴八舌把刚才的事说了一下，老汉一听吓得赶紧喊小姐。看到姑娘从车上探出头来，而且没事后，老汉才松了一口气，一把拉住了想要离开的李宝成。壮士何去？李宝成挠了挠头，骡车送到了，自己也该走了。小姐不答应，丫鬟们不答应，门房老汉也不答应，拉着他就进了家。有多事的丫鬟是先进家禀报了老爷和夫人。李宝成他们刚进家，就见一个员外打扮的人和一个雍容的妇人急奔而来。妇人边喊：“我的月儿啊，
你可吓死娘了！”到了姑娘身边，夫人一把拉住，左右上下打量，确定女儿没事后，才稳下心神。员外看了看李宝成，夫人也看到了李宝成的脚，当下心疼的直皱眉，赶紧拿钱，赶紧拿新衣服和鞋子给这位壮士。员外对李宝成郑重行礼，谢他救了女儿。李宝成看着一家子都这么客气，他倒有些不好意思，闹了个大红脸。钱他是万万不要的，只是脚上的鞋已经不能再穿，他便拿了一双合脚的换上。员外也不让他走，救了他女儿一命，岂能就此让人家离开？看这小伙子穿着，生活应该不好，可见钱而不要，这倒让员外有些意外。既然不要钱，吃顿酒总是要的。当下不管李宝成如何托辞，他还是让人带着李宝成去洗澡换衣服，自己则马上让人准备酒菜。李宝成推辞不成，只好答应，由这家里的下人陪着洗了澡，并且换了身新衣服。一靠衣上马靠鞍，小伙子收拾利落出来，挺拔的身姿，眉如大剑，鼻似悬胆，看得丫鬟们嘻嘻直笑。那边员外已经准备好了酒菜，拉着李宝成入座。入座后，李宝成得知员外姓周，他救的是周员外唯一的女儿。虽然员外没说女儿的名字，可周夫人拉着女儿的手唤宝月，应该是叫周宝月。李宝成浅浅喝了一盅，无论周员外如何再劝，他是不再喝了。周员外只能作罢，但趁着周员外不注意，他却把一只肥腻的烧鸡藏进了衣袖中。这动作恰好被一个丫鬟看见，丫鬟嘴边没有个把门的，指着李宝成哈哈大笑：“他是害羞才不吃，我看他把一只烧鸡藏在了衣袖中。”他一喊出来，人们都感觉尴尬。周夫人拉着周宝月，娘俩都是俏脸通红，不知道该如何收场。反观李宝成，他倒是很磊落，还表现得极大方。还是周员外经事多，赶紧打圆场说道：“看来我这家让李壮士不自在，带走吃也好，其实在这里也没有那么多规矩。”李宝成听罢摇头，周员外为人热情，宝成十分佩服，但要说宝成害羞就言过了。宝成拿走这只烧鸡，并不是要出去再吃，而是宝成有个受苦的娘，他把宝成拉扯大，好多年没有吃过烧鸡了，宝成想带走给娘吃。周员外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周夫人肃然起敬，让他说说是怎么回事。李宝成可不想在别人面前卖惨，只说自己母亲身体不好，自己带她来山东老家看看，以后母亲便没有遗憾了。至于穷怕什么呢？有自己便饿不着母亲。周员外听得连连拍膝盖，如此孝子，如此不卑不亢的小伙子，他还真欣赏。周夫人听得却落了泪，一个小伙子带着身体虚弱的母亲赶了这么多路，太让他感动了。你刚才不说自己在找营生呢？我们家这么多干活的，岂能缺你们娘俩口吃的？你这样，别找了，就在我们家吧，干点零活就行，把你母亲也接来住。听了周员外的话，李宝成大喜过望，赶紧感谢。周员外说话算话，吃喝完毕后，李宝成把母亲从旧屋子处接来，算是在周员外家落了脚。周员外也没有给他安排具体的活，不过他可闲不住，挑水、劈柴、喂骡子，甚至是周宝月外出时赶车，这些活他都干。他这是性格使然，另外他也对周员外心存感激。别人都是一个人干活，拿工钱后是一个人吃饭，他干一个人的话，人家周员外不仅给钱，还给他和母亲两人吃饭，他得多干活才行。一晃他在周家已经3个月，3个月时间，他对周家也熟悉起来。周员外是做蜀锦发的家，平日里积德行善，人们提到他们夫妻2个就竖大拇指。另外，周员外还有个多年不见的兄弟，不过这个兄弟是收养的。虽然他们父母把这个收养来的孩子当亲儿子养，但他们兄弟2个当年闹得不愉快，
因为那人老是干坏事，后来就被他赶出门的，已经好多年没有回来过了。生意做得好，家境富裕，周家名声落得还好，周员外似乎春风得意，顺风顺水。不过，周员外也有别人眼中的不如意，那就是子嗣不旺。他们两口子膝下就只有周宝月这么一个女儿，周夫人因此心生愧疚，多次劝周员外在那一房小妾，也好为周家留下根苗。可是周员外没有这么干，多年来没有答应，视周宝月为掌上明珠。这也是为什么李宝成救了周宝月后，周员外两口子那么感激。李宝成母亲双眼皆盲，而且身体虚弱，在周家什么也不能干，等于是白吃白喝。人家周员外毫不在意，周夫人还时不时找他来说话聊天，连周宝月也会过来跟他聊天解闷。李宝成知道他们娘俩是遇到好人了，周员外一家人品是真没得说，富而不骄，他只有多干活才能对得起人家。6月初8，天气虽然阴沉，却闷热得如同下火。这么热的天，李宝成也闲不住，喂完骡子后，拿着斧头劈柴，没多久，全身衣服就都汗透了。天上响起一声闷雷，这天气是憋着一场大雨，雷都响了，雨还会远吗？他想起来自己洗了衣裳还搭在外面，急匆匆赶去自己和母亲住的小屋，想把衣裳摘进去，不料到了屋前，发现衣裳已经被摘，屋里还有说话声：“你这孩子，你那金贵的手怎么能摸这些衣裳？快放下！”这话说的，我这手怎么就金贵了？我就要摸。李宝成听得哑然失笑，原来是周宝月在屋里跟娘说话，应该是他把衣裳给摘了。周宝月没有大小姐架子，对丫鬟下人都非常和气，丫鬟们也不怕他，时常打趣。他也经常来跟母亲聊天。李宝成心里特别喜欢和爱护这个周小姐。他大步进去，正在叠衣上的周宝月闹了个大红脸，低头不敢看他。他舀起一瓢凉水，咕咚咕咚喝进肚里，一抹嘴对周宝月笑道：“周小姐，我这衣裳上可都是虱子，你小心跳你头发里。”周宝月白了他一眼，转头看窗外，不过耳根子都是红的，人也显得非常紧张。李宝成感觉奇怪，问道：“周小姐是脸红了，这是怎么了？”周宝月更加尴尬，一跺脚跑了出去。李宝成感觉莫名其妙，母亲却面带笑容，自己这个儿子如一块生铁一般，哪里懂得许多别人心思。不过当娘的还是不点破，毕竟人家周宝月是周家大小姐，这件事万万不能提。周宝月走了，李宝成跟娘说了一阵话，一直到天黑后，天下起雨来。既然下雨了，那便跟娘好好说说话。母亲躺在床上，李宝成坐在床边，手上拿着荷叶扇子给母亲扇着，好让母亲凉快一些。母亲慢慢睡着，李宝成张嘴打了个哈欠。天下着雨，也没有什么活，自己也早点睡。不过尚没有躺下，他突然想到今天劈的柴还在外面扔着，下雨会淋湿，自己得去收拾起来盖好。他当下就出了门，去盖那些劈好的柴。周宝月这时候也没有睡着，他在刺绣，天上下着雨，还有闪电，满怀心思的他放下针线，叹了口气，望着窗外的雨发呆。他喜欢李宝成，但他不敢跟父母说，李宝成是他们家的一个伙计，他是周家小姐，他怕母亲和父亲会反对，到时候李宝成连在周家都不再可能。可是这种感觉太煎熬了，他这些天睡不着，却又没有任何人可说，明显有些憔悴了。就在此时，天上一个闪电，由于闺房在最高处，他看到了正在盖柴火的李宝成。这个傻子，这个憨子，家里那么多柴，这些淋湿了还有别的能烧，就非得下着雨去盖，淋病了怎么办？周宝乐气的跺脚，思来想去，他悄悄下了楼。李宝成可没有想这么多，
他把周家当成了自己家，既然劈好的柴，就不能让雨淋湿。收拾好，盖完，刚要回去，一转身，冷不丁看到周宝月在后面站着，他万分惊讶，刚要问这么大雨，他怎么从闺房跑到后院来了时，周宝月生气拉着他就走。李宝成不明白发生了什么，提线木偶一样，竟被周宝月拉入闺房才醒悟过来。闺房一般都是2层，他们目前还在1层，向上就是周小姐的闺房，上面他是万万不能进。就算是这下面，要是传出去，周小姐以后怎么做人？你是傻了？那些柴有什么打紧，要你下这么大雨去盖？听了周宝月的埋怨，李宝成却摇头说道：“你疯了，周小姐，这是我能来的地方吗？万一让人看你，你全身是嘴也说不清，我得赶紧走。”他说罢，转头就走，但就在此时，上面的窗户却传来一声响动。周宝月和李宝成都感觉惊讶，要知道窗户离得有一段距离，怎么会莫名其妙响动？周宝月有些害怕，不由得靠近了李宝成。李宝成想了想，笑了，估计是下雨刮风导致的响动。你不要害怕，我也要赶紧走，你快上去吧。周宝月想了想，觉得李宝成说的对，当下也不好意思强留他，毕竟是个姑娘家，怎么能拉着一个男人在自己闺房里不放走？周宝月上楼，李宝成则出门，手放在脑袋上向前跑了前步。李宝成突然站住，转头看周宝月的闺房，他突然想到，周员外把周宝月闺房外面收拾得非常干净，况且他的窗户下面就是街道，刮风也不会有树枝打到窗户，怎么会想？他越想越不放心，可要是再进入闺房，万一没事还被人发现，他可就要背黑锅。可不去的话，万一周宝月真出了什么事，他岂不是要一辈子后悔？想到这里，他再顾不上被别人误会，大步回到了闺房中。周小姐，你有事没有？我要上去了呀。他站在楼梯边喊话，可是上面没人回答。他几步上去，却见屋里根本没有周宝月，而墙上的窗户打开，还有一条绳子从窗户垂到了外面。糟糕！他到了窗边向外看，闪电中看到有人背着个东西正在狂奔。李宝成二话不说就抓住了绳子，顺着绳子下去追了过去。大雨中，前面的人并没有发现李宝成，他们是2个人，替换着背，累了就换人，一口气跑到一处破院子边，有人开门，2人闪身进去。李宝成没有贸然闯进去，赶深夜摸到周员外家把周小姐带走，这能是一般的小贼吗？况且刚才开门时，里面隐约有好几个人，他一个人双拳难敌4手，凭着血勇冲进去，人就不出来，他还有可能搭进去。里面传出交谈声，外面雨势正大，根本没人注意到李宝成摸进了院子。他趴在窗户边上偷听，里面讨论得很激烈。这样做是不是多余？我们兄弟直接进家，老规矩，人绑了，钱财找到带走，放火就行了，拉他们家女儿干什么？你懂什么？你当这是在关外？几十里都没有别人家，这里到处都是人家，惊动了别人怎么办？这是他家的宝贝，我们要他全部家产也能得手，非得蛮干。李宝成听出了个大概，这是一帮匪徒，要不是山东这边人严密，他们就会直接闯入周家。想当年自己家就是遭受了这等劫难，他对这样的贼人恨之入骨。反正已经知道他们的落脚点，不如回去通知周员外，让他带人过来，把这里团团围住。这些人还怎么逃？转念一想，这样不好，一旦将这里围住，这些人是很难逃脱。可周宝月还在他们手里，万一他们拿周宝月要挟，狗急跳墙，伤了周宝月怎么办？思来想去，他还是觉得首先得保证周宝月的安全。里面的人边讨论边喝酒，李宝成在外面正着急，
突然听到一边房子里传来哼哼声，他一愣神，似乎明白了什么，转身摸了进去。这是另外一间屋子，里面的哼哼声明显是周宝月发出的。原来这帮人并没有把周宝月带到他们喝酒和商量事的房子里，而是把他扔在了这间屋里，反正全身被绑，嘴巴还被塞了破布，根本逃不走。李宝成顺着声音摸到周宝月，周宝月吓得全身直抖。宝月不要声张，我是宝成，来救你的。周宝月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顺从的安静下来。李宝成把他身上的绳子解开，慢慢推开后窗，两人一前一后出去。周宝月已经吓得全身瘫软，根本无法跑动。李宝成将他背起来，撒腿就向周家跑。此时刚刚3更多，雨势仍然不减。李宝成背着周宝月一口气跑到周家，饶是他身体健壮，此时也累得几乎脱了力。门房老汉见状不解，李宝成顾不上解释，只让他赶紧叫醒周员外。周员外两口子见深更半夜下着大雨，女儿和李宝成同时出现，而且两人还都淋成了落汤鸡，不由得面面相觑，不明白这是怎么回事。李宝成把事情的原委说了一遍，周员外根本不敢相信他的话，竟然有人趁夜摸到自己家里，还带走了自己女儿，而自己则对此事一无所知。不过以他对李宝成的为人了解，再看女儿明显是受到了惊吓，由不得他不信。当下周员外怒了，问清贼人落脚点后，他马上开始找人。4更天时，李宝成也缓过了这口气，见周员外带人要直接去，怕那帮人不认账，就跟周员外出了个主意。周员外一听有理，当下就同意按他说的办。李宝成和周员外到了贼人落脚的旧院子处，李宝成一脚将门踢开，大喊着贼人出来。里面的贼人喝酒不少，突然听到叫喊，一个个提着武器出来。没想到周员外一看到为首的人，不由得目瞪口呆，指着对方说不出话来。李宝成打量这个为首的人，此人身材魁伟，对着周员外斜眼而视：“我的好大哥，这么快就来了？咱们家宝月可是在我手里，你准备拿什么来换？当年你把我赶出去，现在我要你的全部。”李宝成惊呆了，此人竟是周家当年收养的人，也就是被周员外赶走的那人。他被收养而不感恩，竟然想要勒索周员外。别想什么主意，就凭你们2个就不走他？我们兄弟就是吃这碗饭的，你可以去关外打听，当年关于有名的李家就是被我们抢的。李宝成更加震惊，这帮人就是当年抢自己家那些贼，真是仇人见面分外眼红。周员外也万万没料到，所谓的匪徒竟会是在他们家生活过20多年的兄弟。他咬牙让后面埋伏的人都出来。这下轮到匪徒们慌了，他们赶紧进屋，想要用周宝月要挟，不料进屋才发现已经没人。他们虽然凶悍，可架不住周员外这边人多，有一个算一个，全都被捉住绑好。周员外没有再念兄弟情，直接把这些人交了官。他们作恶多端，仅李宝成一家的血仇就够他们死8回。李宝成2次救周宝月，而周宝月的心思，周夫人最是清楚。两口子都不是嫌贫爱富之人，况且李宝成的人品他们都已经见证过。其后1年，李宝成和周宝月喜结良缘。虽然李宝成是入赘，可他却是心甘情愿的。婚后，李宝成开始慢慢接触周家生意，慢慢上手，几年以后已经全面接手。夫妻2人秉承周家家训，对穷苦人和气良善，一辈子和和美美。2人因一头金罗成就姻缘，在当地传为佳话。如果您喜欢连州的故事，请点赞、免费订阅与分享，也期待您在评论区留下宝贵的看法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